掉吧掉吧，拉吧不了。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志远。有考王加有用。马克拉 ，Sam 李山姆又来骗通告喽。最美的后母浩浩，阿高，这是一个美版频道，如果没订阅可以订阅一下，如果没追踪的话可以追踪我们这里的 IG。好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原住民同事，然后我们今天邀请了这一些就是算是有点汉化的原住民，也有一些正统的啦。对，你算是白浪了啦。我不是啊。我今天才理解白浪是什么，白浪就是汉化平地人的意思，所以就是有一些是白浪的啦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光已经调到最高了，曝光。对啊，他说是要调到有点曝光，就爆吐。你这个整个明亮度要拉起来。那我们这里的话就刚好都是排湾族的。那其实我们公司原本之前有很多各种族别，但是就是很多都已经离职了，因为他们就有自己的原住民时间，他们有点不太准时。其实我也是刚刚才听到有原住民时间这件事情，可是之前的同事真的算是爱迟到吧？因为你也知道工作爱迟到就是很容易被开除。原住民时间你自己没有？我也没有。你也没有？你有？一点点。你有时间吗？还好，我除非前天有喝酒。那就是有。查克拉有吗？稍微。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原住民时间。原住民时间可能就是说，哦，可能10点要到这边集合，可是他可能10点50分才到。太久。对，然后就说，哎，不是约11点吗？村长也会广播说今天这个集会什么的，最后村长就会再加注一句，就是说不要有原住民时间。对，要准时，就是会姗姗来迟，谁谁谁的我们都还没来，这样一直在找人。为什么刚好就是都是排湾族？是因为我们就是离屏东很近，然后屏东都是排湾族的大本营。你们那边都排湾族的？对，屏东算排湾族，也有卢凯族。对，可是卢凯族的话就有分布到高雄。就是他们虽然都源自于各个地方，然后刚才佑就说，很多人都会以为他们原住民都是互相认识的，没有互相认识，都假装认识，就是装熟。不是假装认识，是有个心有灵犀的感觉，就是哎，我好像认识。因为其实都长得有一点点像。然后像阿高，就是我觉得阿高算是一个标准台湾族的脸，因为原住民的同事很多，所以我现在一看就大概知道啊，应该是哪一。他的长相有家的味道啊。眼睛圆圆的，脸算是小小圆圆的，就是标准台湾族。那其他人的话，就是比较没有符合资格。已经有改良过。查克拉算有一点点微微的，又完全没有了。混血了。就汉化，你也是啊。我已经是1/4了。你1/4还敢来上节目？我就来偷骗。你是1/2。对。郑浩其实也不像排湾族。我都自称阿美族。哎，又没那么白，因为比较高一点。哦，对，台湾族好像没有那么高哈。都比较。好，我准备的问题里面就是还蛮多的，然后我们自己也会比较好奇，比如说像原住民是不是有想要变白的？算是原住民里面白的，超白的。可是我小时候是黑的。我有一次就是回部落，那时候跟几个同事去玩，然后就遇到那个我妈的表哥，然后他就说，哎，你美珍的儿子哦，美珍的儿子哦。我就说，对，你是哪一只？因为我妈生3只。哦。最小那一只。哦，阿婷婷哦，我说对。他说你现在怎么变那么白？然后说等下来我们家，我说哦好，然后我去他们家干嘛？拍全家福。他老婆看到我说，哎，怎么有明星？然后就坐在他们沙发正中间这样，然后他说快点，弟弟妹妹来了，然后就这样，然后就说这是你的谁？对，然后就拍照，就说哎，你这样子变太白了，因为变白变明星。郑浩也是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没有你的肤色在镜头跟他们很相近。因为我是黑的人啊，我是黑的平地人。郑浩，我刚才跟我说，就是大部分原住民其实没有那么黑，都是因为晒的，都是因为晒黑工作关系。所以通常这是白的极限。我在部落里面真的是，他们都会说我真的有点白啊。可是我回到高雄都市，就会大家都觉得，哎，怎么我好像变白？正常都是要有点这样小色差啦。2层色是基本的吧？基本。你原住民粉底有比较难买，因为想要变白啊，所以都会挑不适合自己的，就变灰。对，还有在管灰灰的吗？没有。因为白就是真的，你们就变外国人嘞，就是只要皮肤一白，然后配着五官，只要欧美起来，应该吧。
然后大家知不知道，其实原住民的就是社会福利蛮好的，尤其在他们读书的时候，福利就是会有补助，对不对？你学费要钱吗？还是要一半，一半，一半。你也是一半，你也是一半，对，你们没有对不对？没有像这种就是白浪就没有了，为什么啊？是因为他们是跟着不是原住民的姓。哦，因为他可能爸爸或妈妈对有一个是平地人，但是你们是跟平地人的姓。对对对对，然后如果你是跟原住民的话，你就会有这个补助跟福利。对，你刚才说考试也会给很多考试还会分数加分。会加分。没有，可是你要加很多分的话，你要先去考母语认证。可能你没有母语认证的话是15%，考上就有25% 25%，之类的，就是对。 25%很高哎。没有，我的数字不一定是这样。有母语认证的话，加分会比较少。说真的，原住民有数学很好。有啊。因为还是有国小的原住民老师啊，数学老师。那你们在读书的时候有被排挤过吗？高中有，你高中有？因为我国小、国中都是读原住民学校啊。那高中的话，就是因为听不懂台语，对，然后老师就死命讲台语，真的哦。但是他们就觉得大家都听得懂，因为我们班有一个汉化的原住民，然后他是听得懂台语的，所以就没有人会觉得我好像听不懂。我高中的时候会分社团嘛，然后我就去抢了那个热门音乐社，因为我很喜欢唱歌，然后他的名额只有1个，然后被我抢到，我那时候很开心。到了那个社团的场地之后，他就跟我说，你可能是原社的，你不能来这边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因为那边是原住民，要强迫去原。被强迫。然后那时候很不爽。你是有一种觉得自己被贴标签的感觉？对，但是后面我去，我还觉得那边就是天堂，就是大家都很厉害，很会唱。大家更会唱歌，比热门音乐社更会唱歌。好，因为真的是太多人，就是也会很好奇，就是原住民是不是真的很会唱歌这件事情。好，我们就是来听看看，就是原住民是不是真的比较会唱歌。来，给阿高表演一句。 One two。好，我们要打拍子。彩虹吗？颤动。有点不搭。我给的拍子错了，给错。当天空昏暗，当气温失常，你用巨大的肩膀。来换号，换号，更厉害的，更厉害的。我们只能说压轴。真的，我告诉你，台湾组之光来。像我先录空压力不会因为啦我。通常只有喝酒的时候才会唱歌。哦，来来来。 5、6、7、8。当天空昏暗，当气温失常，你用巨大的坚强，总能抵挡。哎，你唱的好像变好听了哎。我唱歌本来就是好听。还是其实查克拉也会啊？我吗？你唱这一句看看。哦，我们没给他准备的哦，我们临时的。没有侯姐的示范一次。没有侯姐，什么意思？你可以唱。好，来给你一次。给我拍子。哦。当气温失常，你用巨大的坚强，总能抵挡。好了。有人说假音也算的吗？可是真的很多原住民就是阿都，阿都是什么？就是姐妹。哦。他们都超厉害，讲话很 man 哦，然后可是一拿起麦克风就可以唱女 key。好，这个地方我一定要帮大家问，就是也很多人会觉得，我不知道是有很多人觉得，但是我刚好看到是这样，就是同性恋很多，原住民同性恋很多。没有，是想要当女生。很漂亮。就很漂亮。所以原住民有同性恋有想要变漂亮。对啊。那你自己有觉得多吗？你说原住想变女生的，好像蛮多的。很多这种体格的，然后都那个。想当女生，对，都有想当女生。你们算母系社会吗？有分种族。对，你像们这一组台湾族的话就是贵族系社会。贵族系是怎样？就是我们有世袭的，反正就是有分头目。哦，所以你一出生的时候就已经决定你是不是一个贵族了。对。哦。贵族世家。你们现在还有人有母语的名字的吗？有。来，你叫什么？对，什么？忘了。哎，对不起你的祖先呢。先整个家族。玛丽玛丽玛布拉。
Aku Nathan di Batakok to Anibung， 哦然后后面是佳明。哦，后面是佳敏，前面是你的名字。对，我是达恩迪达麦克，哦，真的很难念呢。对，你们这没有办法用注音呢，就是罗马拼音，但你们就没有了嘛？没有，你们会看不起这种汉化的吗？会可惜啊，可惜。会可惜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听过蛮多原住民，就是不想要跟平地人交往。你们有听过这种吗？有就是会觉得说自己好像跟平地人在一起。有点隔阂。原住民，因为你们想要维持这个血脉，你就完全没有吧？我没有。像我奶奶的话，她就是说，因为我爸是平地人，然后她说我已经有平地血缘了，所以说我可能我的另外一半不能再说是平地人，就是会被说你是有平地血。对，就是不能被那个要怎么讲洗掉这个血缘吧。还有就是很多人也会觉得原住民很爱吃槟榔。很爱吃槟榔是因为一个文化的祭典，仪式都会需要用到槟榔，然后加上因为我们有头饰啊什么，像头目啊什么会戴槟榔的头饰。我就有听过那种什么小孩子就在吃槟榔。没有吧？那个应该是就是叛逆期。哦，只是叛逆是不？就是是想要阐释啊。不是每个小孩都在吃槟榔。没有啦，爱喝酒是真的啊，喜欢喝酒。喜欢喝酒，喜欢喝不是酒。爱喝酒。是，但也有原住民不喝酒的，就是这一位。哎，为什么你不喝啊？你们家人喝吗？不喝呢，你们家全家不喝对，很少见，对不对？很少。对，好，那你这样，如果家族聚会，就是大家都爱喝，然后你们家没有喝，不要这样，你这样很无聊。等一下，你们家不会还是佛教吗？不是，哎，原住民啊，原住民没有佛教吧？很少。基督教，原住民好像没有佛教。天主，哦，基督跟天然后还主。有拜祖灵，这样子由此可见，也不是每一个原住民都喝酒对啊，但大部分大部分喜欢喝，爱喝，喜欢呐，喜欢呐。喝太阳喝月亮。大家懂喝太阳喝月亮的意思吗？你懂吗？来解释从早喝一下。到晚。从早喝到晚，然后就是睡醒了再喝。就我们原住民喝酒一定会变身，这边就有一个最好的例子。有一次我跟他去喝酒，然后他就突然喝到超过7分醉，然后他就看着我女朋友说：“你长得好像我家的小白兔哦。”小白兔，这是一次就算，他讲3、4次，然后还过去拿照片给他看，就是这一只小白兔啊。而且你有养兔子吗？很久以前了啦，养在山上的时候。哎，你是住过山上的？这里有住过山上的举手一下。啊，这我没有。住山上好玩吗？很淳朴，是真的有不一样。你也住过山上，而且都真的吃一些飞鼠啊、兔子那种。会吃野菜哦。会吃野。你们有在打猎吗？有现在比较少了。所以你们有在猎猪回来自己杀？有哎有。有，因为我们现在部落很多都会有青年会，然后那些青年话，他们就开始就因为要做一些文化的传承，所以会有长辈啊，就会带他们去教他们怎么放陷阱，然后猎。哦，所以这个是要教的。对，这个是要教的。你也会打猎？不会，那你让我你敢吃兔子吗？曾经有吃到，好吃吗？鸡肉的感觉。哦，你也吃过。嗯，而且是吃可是吃兔子没什么吧？因为是吃野兔，野兔哦，是野兔这样的。因为工作的关系，长时间跟这些原住民生活在一起，然后我觉得原住民的语助词真的算是特别多了。因为他们平地里很爱水啊，就对，这样子爱沙，矮沙已经退流行了，对不对？再上爱沙，你还是会吗？还是要偶尔。但平地人跟不上，对不对？抓不到我们那个 tempo，什么 tempo？就是可能我们讲到一个点，我们会就是这样，但是他跟不到。你 A 得到吗？哎，对就是他录完酒都特别吵，而且特别会就是他们都没有在认真聊天啊。没有没有，这还是认真聊天呢。像平地人就可能就讲干话，可是干话有时候你会就冷掉。干面撸，就干面撸，干面撸是哦。就是这个现场干掉，干掉喽。我有发现，就是他们每次在回家留言的时候，他们都没有在管那个字对不对，他们只管那个发音，打字也那边就这样录。定啊，一定是的，对直接打乙，没有再打一呢。对，所以大家如果看原住民留言的话，就是念出来为主。对，然后嘛爱用这个波浪，对对对对，
你有爱波浪吗？会爱不爱波浪？我们要拉长音，代表我们在拉长音。对你会用波浪吗？会一定要的。拉长音是怎样？你讲一个就是跟对岸的人讲话的语气。假如说我家在那边很远，你说阿朱啊，飞过去的，对，要飞过去的感觉。他在跟旁边的人讲，旁边阿朱啊，跟对面讲在讲。哎阿朱啊，语调代表它是语调的，就跟日语是一样的，因为他们没有三次声。对哦，对你说音调的，你们有自己的音调，对不对？而且刚刚他们在讲一个很荒谬的事情，他们说什么摸人家的鸡鸡就是疼爱疼爱。来，那个鸡鸡的原住民话叫做阿力鸡，必所以学。所以你们就要摸人家阿里鸡。对，我是没有阿姆噜也会摸啦，阿姆噜就是女生的，啊，也会摸阿姆噜的。对，我小时候真的被摸到很想哭，就是姑姑们会聚在一起喝酒干嘛？我母夫是什么？姑姑就是奶奶啊对，那长辈，对，然后走过去就是啊，弟弟来，然后就一直被轮流抓来，抓到会哭呢。如果是那种太常见的，就好啦。但是你现在是不能女装回去的吧？不行。影片拍成这样，然后不能女装回去。是秘密。最后我可以问大家，就是如果你们听到我们像这种平地人，然后开了什么玩笑或讲了什么事情，然后你身为原住民会觉得有点小不爽，地雷，你有没有？哎你好黑哦，然后说我本来就很黑咯。可能就是说，怎么不会唱歌跳舞吧？哦，你会觉得原住民都一定会唱歌，但你还好吧？我还好，你有吗？就还那吧，还那你不行。一直讲会觉得很烦，偶尔一次没关系，但不要一直讲。还那真的也不行，不能被歧视。还那是应该是绝对不行的，就是希望大家就是不要真的讲还那跟耍德亚，你们有听过耍德亚吗？没有，可是爽点啊，听起来也很真的平地人也有人会这样讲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平地人开玩笑，哦，你们就是原知民，不行不。行。那我就叫他不要听萧敬腾的歌，阿令的歌也不要听。就是你们会觉得干嘛学我们讲没有，话你？就好好讲话，讲国语就好了。对哦，有时候就讲原住民，发音有标对，也准不用讲台语。因为很多平地人在学原住民讲话，很烦。就这样，噔啦。对啊，我们根本没有这样讲话，好不好？没有人这样讲。现在已经没有人再这样讲了。所以以前的综艺节以前目啊，综艺节目就这样的啦，啊，好吃的啦，对啊，真的再热，就是我们可能会有啦，可是没有的，好啦没，有啦，这样是拉，因为会拉长。哦，赞了，再不冷密，不冷密，不惹蜜，不惹蜜很不惹蜜很久了啦，不惹蜜真的很久，都很久。连我都知道，我就是很久。现在有最新的，好像没有了呢。我就问，大家就好好讲话好不好？在常讲话中，在常讲。你说最新的是什么？我就问啊，我就问你到底有一定是那样，一定是。原住民的文法不太一样。小时候接那个打电话来找要补补，他说我就跟补补说，哎，补补电话，补补就会说找谁的，找谁的。我说找你的，他说找谁的，找你的。他说找谁的，他是找谁的，其实是谁找的，谁打来的。然后我就知道说，哦，菜市场补补的哦。哦，哎，你们其实很像英文哎，你们那个语法其实还蛮像英文的。就是有点倒转。老一辈的人在讲国语的话都蛮好笑的。对，所以，但是老一辈的人应该没有照很会讲国语，对不对？会，对。好了，这一集就是给大家认识一下原住民，但就是因为我们公司实在是太多文化，所以就是大家什么都可以来讲一下。但像 Sam 这个来骗通告了，但1/4其实还是可以回部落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影片的最后，郑浩说就是后母郑浩，他说他要唱童谣。哎，你要发扬光大好了。啦好啦。好，来，那你唱一下童谣，这要拍手。这个拍子。好了，要解释吗？不用了啦，就这样啦。好啦不然童谣在说什么？他的意思就是还是解释一下。就是以前的石板屋，然后会有一个类似小窗户，是因为下雨天了，然后看到蚂蚁在那边快速的跑回家，然后就是代表说，要下雨了，所以要把那个窗户关起来，这样。你们想说这有什么好唱成歌的？
算了，可我也没资格，因为我们平店那边2只老虎。对，好的，快关我们屁事啊！童谣本身就是一些好唱。也不知道在干什么的事情，然后把它唱起来。童谣的关键应该是曲调吧，就歌词的本身就是也不用太有意义，小孩子也听不懂。没有呢，以前没有曲调呢，都是歌词。老一自己唱，以前的人，对啊，都是清唱。你说自己乱哼的，自己编曲，像什么？就是自己唱出来的就会有那个旋律啊，就你唱你刚刚唱你会唱的那个。一种情感的感觉。可是像你是说这个，然后这个是没有一个曲的，对，可是像所以每个人唱都不一样。不一样的话，就会不。对，配他唱的时候，我们跟着哼。等于我们自己编曲。对对对，真的哦，哎，你们 level 有差哎。可是我，因为我唱的是比较古老的。哦。要不是现在太多旋律的话，都是比较偏现代的。嗯，然后古老的话就是很淳朴的声音这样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这不然再讲下去有点没完没了。那如果大家对其他主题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然后我就会把大家捞进来，我就会看看有没有你想听的主题，然后大家都刚好符合，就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我是你的百思之远，下次影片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好的，马里马萨鲁。OK。摸是怎么来示范？示范，你给他示范就。是姑姑们都会说，哎，然后就好久不见呐，然后什么你的爸爸妈妈是谁，然后就，你知道要闻一下。他吸气声很大，要多吸，吸很大力真的是这样啊！现在在平地就直接那我等一下，可是我这不是性骚扰，这是长辈对晚辈的疼爱。对，然后可是他这个是在对可能就是小孩，对，才会摸下体。像他现在年纪比较大，我们就会抓着他的手这样吻，然后给他祝福。还是年纪比较大就换吃下，没在吻的。小朋友摸啦，长大就吃。老歪，都已经老了。会不会有很享受的？哎，会就你呀，他都会假装说不要。他看有开心对不对？有吧？应该有吧？男生很久。